有的人他开始用横板了，就是横板这个握板的话是，就是深握和浅握这个问题，就是好多人就是搞不明白，就是说到底是深握对还是浅握对。先打从攻球开始的话，握拍也是一个杠杆行为，也就是说这个球拍在手里它是要做一个杠杆动作，对吧？那么我们说正常球杠杆的支点在哪儿？在大拇指上，所以一般的人都把大拇指压在这个拍的这个拍柄这个斜坡这个地方，对吧？这样的话你的食指一做这顶拨动作，这个拇指就是一个支点，你就可以做一个在击球一瞬间有一个加速，就是这么样的加速，不是说肩臂加速，一定是用手指的这个加速，对吧？对。第二，横拍的握拍主要的是拇指和食指它之间的互为作用，当你正手顶拨的时候，对吧，你是这个食指在用力，对吧，拇指作为一个支点，当你反手用的时候是拇指在用力，食指收回来啊，食指就不能伸着了，收回来，这个时候你的支点就在这食指根儿的地方，使这个球拍可以又拨又能转动，对吧？最应该避免的是后边三个手指死劲抓住这个球拍啊，你不管你手大手小，也不管你深握浅握，你一旦后面三个手指把这个拍柄攥死了，你实际上那个你食指拇指的这个作用就发挥不出来了，对吧？你就缺少了手指的这种调节能力，所以一定要注意后边是放松的，前面两个手指才能做这个球拍的在手里的这个杠杆动作，这就是细微的调节动作。手腕能做什么动作呢？能做上下的动作，这叫屈弯伸，还有一个能做外展内收的动作。手腕是做不了转动的动作的，你不信把前臂抓住，手腕它转不了，它只能这样动这样动。所以手腕的动作基本上是直线运动，或者我们摩擦球管它叫切线运动。所以真正的摩擦球应该是前臂转动，用前臂转动，透过手指头顶住球摩擦，对吧？我们从侧面看应该是这样的，对吧？当你这个转胯的力量作用于球的时候，手指头顶住球转前臂，顶住擦，我们管叫顶拨加旋擦，用这块摩擦。如果你会了这个而不是甩手腕，对吧，收前臂，你用这个顶拨加旋擦的动作，你的拉球稳定性马上成倍的增长，叫调节用力。怎么调节？再往前顶和旋擦的中间去调节，如果球很高你就多往前顶，基本上属于扣球，对不对？球比较低，你顶住以后旋擦多一点，对吧，这就是手感，对吧？所以你会了这个不要这样甩甩来甩去，对吧？你的摩擦球的这个制造旋转控制弧线能力就明显的提高。